这边问到，郑平均郑哥，说你一开始你不是什么对明星有明星梦的啦，想当演员的啦，你一开始对演员没有兴趣，但是你其实就像是被算命师算出会当演员了，就像老师刚一讲说你是艺术家的命格。可是那时候他跟我算，我去算这个命的时候，那时候几岁？十九岁。哎呦，十九岁你在干嘛？十九岁。那时候在还在吃土在联勤服务，在联勤，联勤四四兵工厂，在做什么？做技工，对，因为我是联勤兵工技术学校毕业，技工，对，我演过很多次技工，在做技术工啦。那你十九岁，你为什么会碰到算命先生说你？我以前因为从小啊，我就练八岁就练武术，就拜师学艺。拜什么师？是拜了高道生高老师，他很有名。你是哪一派的？侯爵北少林。北少林，少林长拳螳螂门，在台湾很有名。长拳螳螂门，对，那个时候是因为常在打篮球啊，练武术啊，是手都很，而且小时候练功，手都练得很粗糙，都是茧，是好练什么拳都练，是。然后我就常去万华吃那个蛇肉羹啊，蛇肉羹、蛇肉汤。当年就想说要补补身体嘛，消耗很大。是，就那万华很多算命的，反正就是有点想说，手相五十块，他还用个乌龟壳。他那个要100块。破卦。金鸡卦。对，金鸡卦。结果我想，五十块随便算算，就给他看手。他一看我的手，说：“哦，你生了一双艺术手。”我那时候听不懂哎。我艺术手是什么？他国语也不太好。他说：“就是那个也艺术的手啦，艺术的手啊。”我说：“那艺术的手是要干嘛？当画家？去当艺术家？”我说：“艺术家。”我说：“我音乐从我以前小时候功课很好，什么都好，就是音乐从来都不及格，因为不喜欢音乐。”他：“啊，你可能还可以做演员，可能可以做演员。”我还是不听得很听得不是很懂。我说：“五十块给你。”我听你在胡说八道，走。当我后来辗转在联勤服务，因为表现很好了，成绩也很好。后来我回母校当老师。等于后五年在学校当老师，然后我就离开的时候二十七八岁的。是。也以为后来就跟范哥范鸿轩开个工程公司。那因为他也很爱打篮球，我那时候在飞陀打篮球。飞陀，然后呢，华师就借我们飞陀体育馆。他就说，我们华师要组个篮球队，因为我们是甲组球员，有甲组球员证。是。那我们不能去打乙组，那他们已经分得很清楚，那他们就是乙组。他说，可不可以借我们球员？那飞陀球员有很多亚洲明星球员。是。就说不行啊，我们教练说有个郑平均个子很小，他可以扣篮。我以前可以扣篮。你几公分啊，郑哥？173。173还可以扣篮？年轻的时候可以扣。因为我就是靠这一招打飞陀，你要进飞陀是吗？可以飞檐走壁耶，真的。人进飞陀是很梦幻的，是。在那个年代，因为那时候没有职棒，什么都没有娱乐，后来就这样，就是把我就当了球员，当了球员，后来就认识更多人，然后就帮华师打篮球，然后到了华师那当然那就进了演艺的大门，也没有。你怎么会被相中说就去拍了第一个广告？因为那时候我跟范哥很喜欢打篮球。那他打华师篮球队，我是华师篮球队枪手，所以因为我加入，所以华师篮球队常常打球都赢，后来我们俩就很好。是。然后范哥以前都拍那个东元电机的广告嘛，像东元冷气啊、东元什么的啊。是。范哥形象非常端正。然后我们后来有一次公司就搬到那个福德街，541巷好像，然后那个我还记得，然后街头就住着那个一个很大广告公司的经理。那他也很爱打篮球。是。然后我们公司开在街尾，他在街头，在那个巷子口、巷子尾。然后我们三个那时候刚好福德国小刚盖好，我们三个常常组一队去跟人家斗牛。是，就每天下了班，三个就去斗牛。打着打着就认识广告公司经理了，还没。有一天那个谁去拍去闹军了，范哥去闹军。那他说：“来我公司就很急忙。”范哥以前没有手机，也没有BB扣，我说他去。金门闹军，以前一闹军一两个礼拜啊，是啊，有时候会上月的啊，是。我说什么时候回来？我说我也不知道哎。他说广告找他拍怎么办？我说那就没办法了，没办法联络。那因为我们三个在一起打球，看看我你来，
我说别狗屁，我不来。我拍广告，这种，我对这种没兴趣。他为什么呢？我这些都是假的东西啊。因为我的人生，因为我以前打球练武术啊，哦，各项运动都对，真的，我觉得我是英雄啊。他一瞪就可以十万八千里，干嘛停过车啊？我心想，那演员不是假的吗？我不来不来。他不信，你一定要来。嗯，我为什么一定要？因为你是我朋友。他说你要来支援。我那拍什么？就我还拍一个我很恶心的广告。什么？孔雀椰子卷心饼干。然后为什么会恶心？我要穿一个，那时候还没有高速公路，我要戴一个孔雀帽。那个他当土人嘛，跳土人舞，戴一个花冠，不花边的冠，然后围一个草裙，然后打赤膊打赤脚。嗯。我在哪拍？他到屏东啊，我到屏东啊。那时候屏东我们听起来是很远，那时候没有高速公路、啊。当年哦，那到屏东恐怕有八个小时。要八个小时。开车八个小时。很早就出发了、哦，到屏东中午以后，然后就到椰子树，我一看。我这椰子树，所以那时候开眼，我椰子树怎么那么矮啊？那个椰子都好大一个。嗯，我说椰子树才比人高，他这改良，所以你看台湾农业了不起。所以因为这样子，那个椰子树是母的。不是不是，那改良种，所以以前他们摘椰子、啊。我说真的，真的吗？阮姐没听过啊？木瓜树有那个傻大个儿，拼命长拼命长，就不接木瓜的，那是公的。哦，所以那个矮的，然后那个一直长木瓜的，那是母的。没有，他跟我讲，椰子树也是这么分的。他因为改良这样子好采收，就不要爬那么高去采椰子。哦。然后我就在那边跳那个舞，跳回来跳了一肚子气。他说：“没关系，你乱随便乱跳。”然后我说我这表情很看起来很气。他很好看，像土人，又画了黑黑的，这比亚九机车。哦，后来拍了比亚九，哎呦，好像李小龙哦。哇，当年呢？所有的演戏的。缘起就从这张照片开始。哇，好帅！我跟你讲啊、哦，爱车的人是先看到这辆车。哇，当年呢，1984欧洲最新速克达原装进口呢。没有，我是先看见。其实我们现在要聊的是这位男主角。你很没礼貌啊你。哦，不会不会，有李小龙的感觉。我以前就骑这个车。帅哦。是是是。所以又拍了孔雀卷心饼，然后又拍了这个比亚酒、然后后来因为拍了那个就拍了这个。但是你去拍戏的时候，那时候李小龙正红嘛，武打剧正好。对啊对啊对啊。那刚好你会功夫底子，不用套招，你每一个武打动作都亲自上阵。一字马哎。哇塞，这个扮相哇，还有酒窝哎、欸，还有酒窝哎、欸，哇，你看这个眼神。哎、人家通常是巨笑的。那时候在华视，这个是华视的戏。人家通常是巨笑的，才会这么有神有型。这个戏叫《碧海青天》。后来好莱坞有什么范达美啊，每次拍电影都是劈腿啊什么。哎，这当年就有了。对，你当年，其实我现在也可以，只是最近髋骨受伤了。哦我们赌林哥也可以啊。他可以，他很厉害，他学舞蹈。对啊。我也他可能忘记，有一年在桃园，我们那个明星篮球队，以前明星篮球队很。阵容很大，是前场有个当过啦啦队嘛，对不对？有啦啦你不要问他，有寇世勋、秦祥林、秦汉、林青霞是啦啦队队长。是哦，那个时候我们不到桃园有一个活动吗？嗯，就我就露了一手，他那个很厉害，我到现在印象，因为他学舞蹈了，他就把腿这样啪，他就抬到抬到头上。他说我，对你露了一手，结果我看着不服气，露了一脚，对，不服气，露了一脚。对对对，哎呦，真是你可能都忘了，我对我当年的不礼貌，现在道歉。对啊，个子一高又高，我个子矮，他那个腿一伸，我刚好又弄个劈腿的，又弄个刚好切牙背啊。不是，我就在下面，他那个你们看到狗撒尿吧？是是是是，他腿一下来，我就想，哎，怎么这样子？我赶快站起来。他可能都忘记，真的，张哥心里现在还不高兴，那不叫狗撒尿，那叫朝天瞪。朝天瞪，不是，我说我在下面有点像被狗撒到尿。你们两个台北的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你以为就你们澎湖的，我台北的。年轻人，你在迷惘吗？听我一句话，少奋斗30年，让老师帮你指点迷津，从躺平族变成人生胜利组，跟着星象趋吉避凶，让我为你面对面算命。年轻的朋友，想让命运好好玩的大师帮你算命吗？详情请上脸书官方粉丝团。